台中东海学区的万丹红豆饼一直是上班族、学生、游客们的最爱，无论是甜点或正餐都是最佳的选择。每天所用的饼皮内馅都是特选上等食材，将面粉与鸡蛋以一定的比例打浆成饼皮，内馅则亲自熬煮，厚实香软的饼皮与香浓扎实的内馅让人一口接一口。红豆饼的特色，我们红豆饼就是我们的饼皮比较又说那个很 Q， 它烤起来很酥软，它自己放久的时候它冷掉它也不会变成硬的。那很多客人讲说我们的口感就留着隔天的时候还是一样可以吃，但是等加烤箱把它烤，不是微波都可以。万丹红豆饼将一般只有三种的口味研发出更多的新口味，有甜的和咸的口味两种。甜的有最传统的红豆、奶油、芋头和新研发出的花生、抹茶、巧克力、地瓜等。咸的有高丽菜、萝卜丝、cheese、玉米等，多种口味任您选择。红豆的话，它其实就是说我们新鲜红豆用精选的红豆下去煮，那它一下烹饪差不多有红油要煮三个小时，然后它就你就会觉得它是很颗粒都很分明。然后就是奶油的话，其实煮就是很简单的，然后都很实质的，又只有加一些蛋啊，然后鲜奶粉下去做，就这样调配，做起来都蛮很香。我们的客人最喜欢吃我们的奶油。然后就是还有芋头，我们真的是精选上我们大甲的芋头。啊，其他的话就让保有小秘密喽。这大致上都是告诉人家，但是说要亲身去体验来吃，才会觉得口感好不好吃。哎，我都很精选商家的那捧场，谢谢。谢谢。好。今天你来这边都点什么？点红豆跟奶油。红豆跟奶油，那你觉得？不错，不错，嗯，跟一般的比起来，料比较多，料比较多，对。那它的皮嘞？皮还不错啊，蛮香的，比别人，因为我口感的话比别人还好，所以因为前面也有一家，对，所以那边的比较吃起来比较不好吃啊，啊这里比较贵啊，可是有那个价值。红豆口味吃得到粒粒分明的红豆，不甜不腻。哦，红豆抹茶跟奶油。口感吗？口感哦，就奶油很香，就是而且很绵，对。然后红豆抹茶就是，不然我就觉得红豆加就碳抹茶加起来就很刚好，就是不会太甜这样。奶油口味以上选纽西兰牛奶。口感特别的香芋。经常来这边点都点什么口味？红豆还有奶油。那讲一下它的口感。就是它有颗粒，然后比较跟一般的比较不一样。奶油就是还蛮香的。芋头口味上选大甲芋头，慢火熬煮，吃得到芋头的口感。巧克力口味特选进口的巧克力，慢火熬煮特调。浓郁的巧克力香让您吃到满足感。抹茶口味采用进口的抹茶粉特调，口感独特。我们的特色就是我们东西呢，东西还蛮多种口味的，然后让有多种的选择，有最基本的红豆、奶油、然后芋头，然后就是因为我们的红豆呢是用精选的，奶油是用纽西兰奶粉下去制作，很纯也很香。它比较有特殊的口味的话，就是说我们的巧克力吃起来就像你吃双奇莲那种味道，很香浓。然后还有就是地瓜，我们用的很鹅蛋黄的地瓜，很香。写的部分就高丽菜、萝卜丝、起司、玉米。那高丽菜它本身就是说，我们都是用生的下去拌料，然后呢就是它起来会很香，很有很好吃。然后它的高丽菜的甜度都在包含在饼皮里面。花生口味特选云林花生，加上芝麻增加香气。地瓜口味香甜浓的地瓜，有如吃到烤地瓜般。
高丽菜口味采用生的高丽菜，拌上胡椒，特别清甜。萝卜丝口味以晒过的萝卜丝经大火翻炒，特有阿嬷的味道。cheese 玉米口味加上玉米和浓浓的 cheese。 万达红豆饼是采用蛋素食，所以吃素的朋友也是您的最佳选择。但是我强调一点，就是我们全部都是蛋素的，因为我们粉皮是加蛋，然后材料全部都是素食的，所以给学生还有这些吃素的朋友都可以吃，所以蛮受欢迎的。红豆饼一个8元，买食还有送衣，也有外送的服务哦。我们万丹这边是万丹东海店，然后在我们的这个东海大学这边，地址在我们这边那个新兴路，然后东兴巷口这边而已。就中港露天桥走进来的东海别墅区这边，这是东海商圈。